讲修行，落实于生活，讲经典，应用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。畅谈六祖坛经1390，常住不迁。整理者：心灯。读诵者：心音。常住不迁，名之曰道。简曰：师说不生不灭，何意外道？师曰：外道所说不生不灭者，将灭至生，以生显灭，灭犹不灭，生说不生。我说不生不灭者，本自无生，今亦无灭，所以不同外道。常住不迁，关键在于此。常住，从法上来讲，即法没有生灭变迁；从现象来讲，指的即是寺院。弘扬法义需要僧人，僧人也称为常住，故常住包含佛、法、僧三宝。楞严经曰：一切众生从无始来，生死相继，即一切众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从祸造业，由业受苦，故生死相继。由不知，不知即不明，不知常住真心性净明体，即为不识本心。真心佛性就是一种常住的状态，它不属于因缘所生之法，故无变迁。性指的是心，心的本来面目一般简称为心性。性净，何其自性，本自清净，这不是修来的，而是本来的。性是清净的，性是本自具足的。明即是智慧，即是般若，即是光明，它具足了寂，具足了照，本来也是清净的状态。如果单谈一个心，就是谈心之体，但是我们不会这样用，我们都用诸妄想，其实是你自己吓自己的。你不但是阎罗王，也是典狱长，你创造了一个地狱，自己下去关，相对的，你也是阿弥陀佛，你自己创造了一个极乐世界，活在那种清净的状态，都是你创造的。是心，心是何物？不要说它是什么，无实无虚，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你用妄想的心，修到死去也是无奈，此想不真，它非真实，亦非真心。因为是生灭法，你因缘所生，故不断惑业苦，不断转轮，轮回相继。虚云老和尚很推崇楞严经，你只要明白这个概念，讲老半天，什么凡夫、圣贤、佛、众生、烦恼、菩提、散乱、禅定、断、常、来去、性、相、体、用，讲穿了，它就是常住不迁，讲的就是这一颗真心。真正悟道的人才知道其名之曰道，这是大乘见解。若是难传的，不要跟他讨论这个话题，怕你们会相互争辩。六祖已经交代过，同见同行才可以讲，不同见不同行不必讲。六祖大师曰：外道所说不生不灭者，即相对的生灭法，将灭止生，以生显灭。外道是把生跟灭分成两个角度来讲，也就是当对方灭了，他就认为这是不灭，但这个灭不是真的不灭，而是他跟生的现象不同。灭由不灭，生说不生，他所讲的生不生是针对灭的现象来讲的，
事实上他所讲的是相对的概念，所以他所讲的不生不是真实的不生，不灭不是真实的不灭，并非真实的样子，而是针对对待所讲的。外道将断灭为止，生说不生，以生显灭，其说不灭，它是一个角度停止，再说另外一个角度，另一个角度升起，再来否定另一个角度。他所生的生与六祖所讲的生是不同的，他所讲的灭亦与六祖所讲的灭不一样。我说不生不灭者，即本来就是这种状态，本自无生，今亦无灭，所以不同外道。以你们的角度来讲，你们认为师父，我升起一个烦恼，我跟你说本来就没有烦恼，此即不生。但是你没有办法领悟，既然你认为你升起一个烦恼，你就要解决这个烦恼。六祖所讲的不生不灭，不见得与龙树菩萨讲的雷同。禅宗的解释常常有自己的一套见解，你不见得要以什么模式来套它，只要你的思想一贯，要知道他在讲什么。禅宗所讲的本心是不生不灭的。文后思维，你能体会那种常住的状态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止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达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